Hello，Hello，hello， 各位网友，大家好。现在呢，因为我们刚好看到了一个新的行业，它不是新的行业，一个非常危险的行业。然后可以看到，我们可以现在看到他在高楼的围墙上进行一个疑似应该是抓漏的动作吧？有人知道这个行业是什么吗？我刚刚有上网查询了一下，他们的薪水好像蛮高的。不过这么危险的工作，你敢做吗？大家知道这是什么行业吗？因为这看起来不像是以前那种大楼起窗户的工人，对不对？大楼起窗户的工人的话，他们以前好像会有一个升降平台，对啊，可以让他们在拿着清洗工具在窗户边。但是看起来完全就是在攀岩的配备，对啊，只有垂降绳索、安全挂钩，然后就支撑挂在大楼外墙。就是在攀岩的配备，对啊，但不是在清洁，他们好像是在做一个补墙的动作。我刚刚上网 Google 了一下，好像他们是在做一个补墙那个行径，就是说他们怕那个可能高楼的外面那个瓷砖那个玻璃可能会掉下来。有人知道他在那边做什么吗？打胶哦。我网友说是在打胶哦。打胶是不是在补墙，大楼的外墙？有网友在知道他们的这个工作在换新胶，为什么要换新胶啊？是因为避免怕说瓷砖外面的胶条剥落之后，导致说那个就是说那个瓷砖渗水，或是会掉下来这样子。真的还蛮酷的，我从来没有看过。而且我发现她居然是个女生呢，大家有看到吗？她居然是一个女生呢，哇，她好厉害哦，真的是跟蜘蛛人一样哎。我知道了，她现在把那个她挂着的这个胶条呢，塞到那个瓷砖的缝隙里面去，就是为了要去补强这个瓷砖的这个。缝隙，甚至怕他们说会有这个渗漏水啊，或者是瓷砖掉落的一个危险。大家赶紧把直播分享出去哦！大家知道他们在是什么行业吗？真的是高空蜘蛛人，真的好酷哦！我刚好上网查了一下，这样子的工作呢，基本上他们的起薪有7万块耶。他们的起薪有7万块耶，如果有7万块，你们想要做吗？网友们，你们如果有7万块的话，你们会想要挑战这份工作吗？网友说7万他可以，这真的超酷的。而且你看啊，我一开始我还以为他们是大楼的清洗外面的那个，但后来发现不是，因为他们没有像我们一般看到那个平台掉的那个平台，他们直接就是这样子用一个绳索把自己给绑住之后呢，然后用一个垂降的方式再进行一个补胶的一个动作。这很高我们现在可以看到这样子，起码10层楼有哦。对啊 ，Nick 他这个薪水不低，我刚刚我查了一下，大概是在7万块。7万块，大家可以接受这份工作吗？如果有7万的话，你愿意接份这个工作吗，网友们？如果你愿意接受，帮我们按赞；如果不愿意接受，帮我按个怒，让我们看一下。而且啊，你们看哦，这个画面的右边的这一位啊，她居然是一个女生而且说真的，这我没有办法，因为我怕高。网友们，你们觉得可以吗？如果是你们的话，7万块最低的薪水是7万块起跳的话，
你们愿意挑战这份工作吗？他到底在补啥？他在补这个墙，大家可以看到嘛，这个大楼外面这个墙有那个接缝处，然后他们可能要固定说，可能怕日风吹日晒之后，这些这个瓷砖可能它的粘着力可能没那么强了，所以他们要再重新进行一个补胶的一个动作，就为了要防止让瓷砖能够更稳固的牢靠的贴在这个大楼的外墙上面。有啊，矽利康就是他手上的那一条啊，他手上他有挂了一条一条条，泡棉吗？哎、欸，你看好酷哦！但我是我的话，我应该吓死。你看他居然可以把双手放开，只用双脚蹬在那边。这根本就是翻版的蜘蛛人嘛！哎，大家，我想要问大家，如果这个工作如果是底薪如果是70,000起跳的话，各位会愿意去挑战吗？会想要接受这份工作吗？因为我们看到，就是其实这个画面的右手左手边呢是一位应该是个女生哦，我觉得她好厉害哦。真的要给他们一个赞哦，因为就是因为他们有这样子的付出啊，所以会让这个整个大楼的外墙瓷砖更为坚固，以免在这个台风天啊，或者是说有一些风吹雨打、年久失修，这个瓷砖很可能就这样子掉下来就砸伤人，这真的是蛮令人敬佩的一个行业。70,000块，风弟弟说他不行，对，他们在工作。70,000块是起跳价哦，如果资深一点的话，我想应该会更高的价钱。然后我们现在看到他应该是在对于这个墙上的这个瓷砖的接缝，好像在进行一个清理，里面就是把里面不干净的地方，就像我们在家里面在贴实验胶条一样，他总是要先把那个里面的那个污垢先清除出来，然后再打入那个补墙的这个胶条进去。这几楼哦，应该有10几层楼喽。哎，网友说70,000块他做，好酷哦！她是个女生哎，大家有没有看到？她是个女生哎，有啦，这有10几层楼高，因为他们就在公司隔壁而已，大家可以算一下那个楼层的高度。你看，真的很高哦！你看我们摄影师还带大家看一下，从一楼上去，好，上去。你看，这个高度真的很可怕。在101补应该不止70,000吧？我觉得。11楼哎，哇塞，好高哦！这小编我没有办法，因为我卡得卡，我只要上去，我的卡就弄起了。真的，蔡长姐你跟我一样。我有惧高症，光从由下往上看我就没办法了。而且你看她是个女生呢，就这样子绑着安全绳索，然后就双脚就是腾空的悬在高墙外面。你看，将近10层楼高的高度。啊，我帮他来查一下他们这个工作到底有多少人。好像是专门在抓漏的达人，就是说他们就是用这样子，平常就这样子维护高楼外墙防水，以免说假如说这个瓷砖因为渗水啊或者是漏水导致它的粘着力不够紧实的时候，很有可能会发生这个瓷砖掉落或剥落这个情况。那如果刚好下面有人的话呢，就不小心就会被砸伤，甚至之前在基隆有个案件呢，不是说就是直接把人给砸死，这超可怕的。70,000块，大家会愿意接受这个吗？在拍照，拍照应该是要再把那个缝隙里面的一些东西给拍清楚。
哦，谢谢白明明为我们解答。他说大理石墙面本身是用螺丝固定，但是呢接缝处要塞一条胶条，把缝隙的底部给塞住，上面再贴 silicone 来填平。这好酷哦！啊，我还想问大家，如果你这份工作有7万块钱，你愿意挑战吗？起码7万起跳的话，大家会想挑战吗？对啊，蔡章姐你说的没错，我也觉得风险很大，这比较高风险的工作。然后网友说洗窗机他还敢，可是这个他真的不敢。我们真的要给这些高危险的工作者一个暗赞，因为我觉得他们真的克服了一般人不敢做的事情，但为了就是要防止这个大楼的瓷砖外条剥落。这份工作我真的以前没有看过，因为我大概只有看过洗窗工人而已。哇，你看她是个女生呢，她的固定就是你看她可以看到，她就是她的在大腿的两侧有绑一个这个安全带，然后用它来支撑她整身的力量。好，大家赶紧帮我把直播分享出去哦，让大家知道说原来在各个角落都有一些工作呢是挑战极限，而且但是他们为了就是要维护大家的安全。哦，你看他的双脚现在是完全腾空的状态，他只靠着他膝盖的力量在支撑，还有绳子的力量在支撑着他整身的重量。哦，白明明说因为大理石墙面是跟预拌混凝土的墙面差不多有5公分的距离，如果没有打水泥控填平的话，雨水会渗进去，大楼的本身的墙面就可能因为这样子而有受损的情况。欸，白明明你是在做这个工作吗？啊，你看他爬上去了。好，我们来看一下另外一边。哦，他是会不会要进行修补另外一边呢？你看他真的欸，如果这份工作7万块的话，大家会想要挑战这份工作吗？大楼的外墙干式施工，苏力贡的缝太大，底下面要先垫泡棉胶，所以他这个整个工作就是要把这个大楼外面的瓷砖给稳固住嘛，应该是这样子的一个工作。哦，白明明是一个预拌混凝土的司机，感谢你帮我们解答今天这个行业他们做的事情。那不晓得他们会不会持续作业呢？看起来是在收绳子。欸，如果大家想挑战一份极限的工作的话，你们会想要挑战什么？我们再给他一下子，我们看看他们是不是要继续作业，还是说要大致的补墙已经完成了。真的是高空上的蜘蛛人，真的太厉害了。好，我们再看一下他们是不是要继续作业呢？林家说高风险的工作是媒体业，为什么？还好吧，这个比较可怕，因为那么大群在办公中工作，真的很厉害。哦，看起来应该是要完成这个作业，可能要完成，因为在收绳子了。那会不会去修补另外一边呢？我们再静待他们一下子。哦，大理石的墙面是靠螺丝固定，不是靠苏力康固定，所以苏力康只是一个补墙而已，确实的还是要靠螺丝固定住那个墙面。
大家网友才刚进来的朋友呢，可能会觉得我们不知道在干嘛。我们现在告诉大家说，其实我们刚刚看到这个大楼外墙有这个补墙的工人，就是抓漏补墙的工人。那原本我们就抱持好奇心，然后没有想到我们上网一查呢，居然发现这是一份高达70000块的工作。那如果有70000块，各位会想要挑战这份工作吗？请帮我们把你的想法打在下面哈。看起来这个补墙的工作可能告辞一段落了哈。那今天非常感谢大家的直播，观看我们的直播。等等呢，我们还要教大家怎么做蛋糕。你知道柠檬蛋糕怎么做吗？等等，我们将要教大家怎么样做柠檬蛋糕。好，大家先这样子。那我们先把直播先告一段落。等等，我们会教大家怎么做柠檬蛋糕。拜拜。